噩梦水乡的第二战就是对抗噬魂魔了。他们基本上前几局都是爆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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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直爆，但是最后呢，哈喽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白森。那我们今天呢各有发现画面比较不太一样，对不对？为什么不是实体的画面？因为我们今天要来开一个全新单元，叫做陀螺人物介绍系列，好不好？这个系列的话没有抄袭任何人，好不好？因为也还没有任何人开始拍，而且这个是有观众，因观众需求所以才拍的，真的是有观众需求啦，对，好不好？那我们今天第一集就要来献给我最喜欢的一个人物，就是我们的白鹿城流。我是強いやつにしか興味がない。弱いやつは去れ。そして俺を楽しませろ。嗜血神枪，对，神枪系列的使用者，好不好？那这个使用者的话，他一共出现了三季，第一季是我们的爆裂世代，战斗陀螺爆裂世代就是第一季，然后第二季就是爆裂世代神，然后第三季的话就是爆裂世代超 Z， 好不好 ？GT 的话没有出现，但是神枪这个陀螺有出现，也是换了一个，好不好？但是我前几支的那个 GT 神枪的分析影片，里面的人摆错了，好不好？他其实真正的人是长这个样子，对，其实还 OK 啦，但是我还是比较喜欢原本的样子，对，还 OK。但我们今天重点不是那个，我们今天重点是来介绍我们的白鹿城流，好不好？那我们先从第一季开始讲起。第一季的话，初登场32级，然后他刚开始的第一颗陀螺是迷失神枪 NSP， 对，那他从出现到最后都是左回旋的陀螺，对，都使用左回旋的神枪。那我们就先来介绍一下他的外观好了。他的外观的话，头发是蓝色，水蓝色的，对。然后他在平常的状态的话，就是普普通通的样子，就是感觉很像火焰，可是不会动，对，就是不会动。那当他斗志满满的时候，就会整个燃烧起来，这个爆炸的火焰。我个人觉得蛮帅的，好不好？对，那他的衣服的话，早期神跟爆裂世代第一季跟第二季的话，他的衣服就是深蓝色裤子，黑色条纹，然后披着一条白色的围巾。那到了我们的超 Z 世代的时候，白色围巾替换成了一个白色的毛皮大衣，对，然后衣服的话也有稍作改变，对，那差不多外观的部分就是这样。那我们就开始讲一下吧。在第一季的时候呢，他基本上就是第一季里面的最强的一个陀螺手了，对，然后再加上他在日本里面又是四转皇，我分别跟各位介绍一下有哪几个，就是我们的红修，然后还有那个宙斯的阿九，对。然后还有我们的昨天是凯撒，对，凯旋圣剑的，然后还有我们的白鹿城流，就是神枪的，今天的重点，对，分别是这四位的话都非常强，可是最强的还是我们的白鹿城流，对，真的最强就是他。然后他在第二季的时候，神世代的时候变成了全世界的五皇，好不好？五皇有我们的神剑，然后巨神，然后白鹿城流，还有我们的巨暴风神的那一个，跟我们的佛里，对，分别是这五皇，然后他是世界排名第二名。那基本上呢，在第一季的时候，他根本就是无人能敌，好不好？完全是无人能敌的状况。他不仅打爆了红球，也打爆了霸斗，然后达成了4连霸，好不好？四连霸的日本冠军，对，非常的强。就你就可以知道为什么我说他是我们的第一季里面最强的一个角色了，对，而且他还是把红修的暴风巨神打到整个碎掉，好不好？爆开，对，非常的可怕，好不好？那我们就先来到第二季的部分。第二季的话，他的陀螺的话更新了，变成我们的噩梦神枪 DS， 然后他这颗陀螺的话，出战的话是跟对抗我们的赤眼就可以说是红修啦，只是改个造型而已，对。然后出战的话是传说巨神在噩梦神枪出来之前非常强，动画里面啦，
吊打我们每一个人，什么什么神剑呐、啊，什么风神呐、啊，好多坨都被他打爆，相遇战士也被他打爆，没有没有，就是输啦，没有整个打烂的，好吧？那神枪一出来，直接吊打传说巨神，直接把他给打爆啊，非常强，也让我们的赤眼被揭开了真面目啊！大家就都知道他是红修的。对，那我们在第二季的时候，他基本上是只认同佛里是一个对手，其他人他根本不看在眼里。他说小蚂蚁而已，捏死就好了，好不好？所以后来他又去挑战了佛里，好不好？那噩梦神枪 P， 噩梦神枪第二战就是对抗噬魂魔龙。那基本上佛里一开始是没什么在意的。觉得不可能会输，后来果然是被打爆了，对，没有爆掉啊，就是输了，但是被爆裂胜利。他们基本上前几局都是爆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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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爆裂，一直爆，但是最后呢，还是我们的噩梦神枪把噬魂魔龙给打爆裂了，由白鹿城流获胜，好不好？那基本上第二季初期也是相当相当强的一个角色啊，基本上跟第一季一样是无人能敌的状态啊。我忘记讲啊，他打完传说巨神的时候也有跟强力战神对战，当然也是轻松获胜，没有难度，毕竟霸斗那都是小屁孩而已啊，非常容易就可以打爆。对，那我们就一直打打打打打，打到最后好像是世界大赛吧，然后红修也变使用陀螺，也变成镇魂巨神。那在那一个大赛里面的话，噩梦神枪基本上也是吊打非常多的陀螺，直到我们打到佛里的时候，佛里最后爆金，然后把噩梦神枪打爆裂，然后我们的白鹿城流基本上就是第二季里面第一次输过，然后再来又对抗到了我们的镇魂巨神，镇魂巨神发飙般的，一开始是我们的白鹿城流占上风，但是我们的镇魂巨神突然发飙般的直接把我们的传说巨神把我们的噩梦神枪给砍爆，而且是真的砍爆，就跟暴风巨神一开始被迷之神枪砍爆的那个画面是基本上一模一样，对，非常的可惜呀、啊，就这样子就输了，好不好？那再来到我们的第三季超力世代，超力世代的话，它非常早就出现了，就在我们的第五集就出现了，持有陀螺也更换了，就变成我们的嗜血神将13J 了。那刚开始出来的时候，出战是和我们的苍井八挑战世界冠军挑战赛的时候，基本上他跟霸龙是打得难分难舍啊，但是最后因为场地被打爆，所以我们的比赛无效，对，比赛无效，所以就这样子不算输，但是没有把霸龙给打下来，所以就是非常失望的离开了，出战就这样输了，更是觉得啊不行啊，这个动画公司。初战的话是跟超刃勇士，之后才是跟我们的超翼战神。超刃勇士基本上被屌打了，没有意义，基本上被屌打。那再来就他举办了嗜血神枪杯，在嗜血神枪杯之前的话，我们的毁灭邪神，然后帝王魔教、超刃勇士三颗一起去挑战我们的嗜血神枪，当然也是被屌打，直接三颗爆裂结束，好吧？那在嗜血神枪杯里面的话，最后是跟我们的炽刃艾卡，也就是我们的超力世代主角对战，对，最后也是很可惜的输了，我真的是有点傻眼了，为什么以前被誉为白色暴君的一个男人居然那么快就输了，对，非常的夸张。然后在超力世代之后他就完全没有出现了，对，真的是完全没出现了，在那一战结束之后真的是消失的无影无踪，蛮傻眼的。那我们就是差不多就是这样，第一集的陀螺人物介绍就差不多到这边结束了。那如果各位喜欢这个系列影片的话，都可以在下方告诉我，然后想要看我讲解什么人物的话，都可以在下面留言。对，我们的第一集就这样结束了。好的，那么今天这边结束了，如果你喜欢可以把按赞订阅分享，可以到副频道点个订阅 FB 粉丝团按个赞，也可以到我的 IG 追踪我。那我是白生，各位小白，我们下次见，拜拜。Oh yeah!